面包怎么是第一个上的？感觉好麻烦，我想直接吃。套餐这么多吗？是的。没有位置，估计都是人。你看，你看，要吃一个吗？好吧，那我就先把它冻起来。我感觉所有的重量都是在干冰这里。你拿这干嘛？还有什么要拿的吗？或者煮一煮让它加呗。
长得没脾气。下午实在太饿了，所以我就又去买了一个瑞幸的贝果，一会儿就等着下班了。今天的早饭，这个是从家里带的，然后去瑞幸买了一个贝果。我是今天突然发现的，也不一定是新品了，但是我今天才发现瑞幸有很多这种夹肉的这种贝果，然后还有香肠之类的那种面包，就是吃的这个东西品类有变多，但是一样就是店里没办法加热，就好在公司能加热。如果平时公司加热不方便的话，我感觉吃起来还是蛮那个的，因为它是直接从冰箱里拿出来的。我之前买司康之类的，就里面吃起来还是冰冰的那种，真的是有点冰的感觉。这次的话就先买一个这个尝试一下，稍微加热了一下，感觉还不错的样子。这个好像是7块多早餐。下班跟一腿岛一起约了到南京西路这边来吃个晚饭，他刚好下午也有事情到这边，然后可以稍微逛一下再回家。他已经先去抢位置了，晚餐的位置，然后现在正在往那边走。好的，好像放不下了。在这边。好的。感觉像这碗像油一样。对呀、放上去。应该不是油吧？怎么样？你的那个汤？我最近真的疯狂种草，就是施丹兰的各种皂，磨砂膏那类的我其实不太用，最近就很想买他们家各种味道的皂类，然后刚好看到有试用的这种，就是你双11之前可以用完之后再决定要不要买。我已经购物车里加了很多那种大的套装了，然后感觉满赠礼什么的也还不错，所以我在想要不要就是多买几个套装凑满赠。是今天刚收到的
我把外面那个大的盒子拆掉了，是这样一个小一点的40克，应该是蔓越莓的这个。我其实很想试，就是蜂蜜或者玫瑰那一类的。我看它现在的那个套装，就是买3个大的可以送4个，如果你加会员的话，可以再多送1个，就一共是4个。如果不是会员，就是3个40克的，然后正装是100克的3个，也有100克4个的套装。我在纠结要不要买，各种味道都还蛮想尝试的，所以就先入了一个这个，希望会好用吧。我真的还挺期待的。我已经入了会员，然后锁定了会员礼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是一定会买的，只是取决于我到底是买1个套装还是买2个，还是就是再加点其他的，就还没决定好。今天先拆这个试一下。今天又换了一个早餐，买了永和大王，到店自取的话好像是8块多这个样子的，皮蛋瘦肉粥加一个香酥牛肉馅饼，感觉好像也不错。因为我最近真的是不知道早上要吃什么，感觉面包那类的也有点吃腻了，所以就换了粥。但感觉这一份我应该吃不完，我觉得粥的量还蛮多的。好，现在要开始吃我的早饭啦。我有这个证可以到他们那个地方领本。今天出来逛展会，前面几天还在下雨，结果今天超晒的，感觉我要热死了。逛了一上午之后，就拿了超多宣传单页，感觉可以带回去贴手账。而且他们现在好多公司就是设计的那个名片也都超级可爱的，所以就忍不住的拿了好多。现在出来看一下吃饭的地方，稍微休息一下。下午我准备就晚一点去，因为真的超级累，东西也很重，因为纸制品真的很重。现在是到26吗？民国27是吗？不，我29。29吗？哦，好的。29不拿好了。好。小袋子给我。还认证。哎，发第一轮第一个就发的致癌一个。等我在这听一杆，我的声音在响，我声音就听不到。这是微辣是吧？对，微辣不辣的啊。ゲーム状態でも非常に高い密度の情報量となっています。好吧，总算录到一次。